今天中午炸的酥肉来吃。在这炸几根大把他们那点吧，奶奶也喜欢吃那些。哇塞，看超难哟。嗯。差不多了，捞起来，好漂亮！来放一口看。嗯，烟味差不多。可以哈。嗯。味道的几分好没？有没有花椒味儿？有。我也来放一口看。起嘛。嗯。嗯，今天炸那个味道确实不怪了。龙水把小肠都冻了，不是？要得，好，班主任可能没吃，没吃的人。陈哎，这看到爷爷还有在落雨，这道菜。小韩龙，来，我给你端点酥肉。哎呀。全炸的，那猪肉也行，蛮少。啊，就是那些粉丝都是对的。那是量啊？排骨。排骨，那是酥肉。酥肉啊，你们最爱吃的。酥肉爸爸，做起打包的。吸得动啊，他吸不动他现在。还是要放汤里来吃。留着吃干的哈。刚刚炸出来的吃干的好吃一些。把碗里边留下去。外头给排骨，来排骨儿，坐起，坐起都行。来，哎，不吸了啊？啊，来，啥子情况？来来来，吃吃。吃了是不是？来了，吃了，吃了吗？还靠边来嘛？哎呀，我打岔了。红烧粉，红烧粉，肉粉，瘦肉，菜酱的，嗯，高主管，吸不吸你要倒来嘛，吃嘛啦。等会儿啊，这饭，哎，真吃的，真吃的，这是他们的本，叫不动，这个我用助理给他吃。吃饱了，吃饱了呀，还有那么多。为什么吃了二三十坨？我们每次是炸起，反正一顿就吃完。今天我们这个猪肉炸的，刚吃了坨肥的，好闷啊！难住这几坨肥的，这你运气好啊！排骨。那个炸起来的话，要比你要煮那个酥那个八肉好吃些，那个香些。豌豆芽煮的酥肉才是绝配，晓得吧？哇，可以，吃到不吃好饱。有几个做完了噻？做完了。